江南 Star 这首歌在2012年可以说是现象级的爆火，不管是男女老少，只要听到那个魔性的声音，就会不自觉开始扭动。截止2022年，江南 Star 这首歌在优酷平台上播放量达到46亿，上线一周，英国、美国、巴西、比利时等35个国家 iTunes 单曲榜第1名。这首歌不仅在亚洲风靡，就连水果姐姐凯蒂佩里、星猫女安妮海瑟薇、贾斯汀比伯的经纪人斯古伯布劳恩、说唱歌手 T 盼等欧洲名流都成为鸟叔的粉丝。因为这首歌，鸟叔在2个月狂赚150个亿，生活简直就像歌曲里面唱的一样，江南 Star。然而10年过去了，当年那么火的鸟叔，如今却销声匿迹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鸟叔原名叫朴宰相，爷爷是在韩国一个非常出名的半导体企业，基本上包揽了全韩国的电子产品市场。算上父亲这一代，鸟叔可以说是妥妥的富3代。生活在极其富裕的生活环境中，鸟叔从小便是衣来伸手饭来张口，就像韩剧那里面演的一样，出生在财阀世家的鸟叔从小就被家人给予厚望，想要他好好学习继承家业。然而鸟叔并不是一个学习的料子，被父母送到波士顿大学之后，便天天逃课玩音乐，最后直接被波士顿大学开除。看着儿子既然没有办法继承家业，那不如就送他学音乐，于是就把鸟叔送到了伯克利音乐学院。果然是有钱人家的孩子，别人想方设法想上的学校，鸟叔轻轻松松就能入学。在伯克利，鸟叔认识了同为学生的王力宏，2个人在学校的时候就有着深厚的友谊。但是进入到音乐学院之后，鸟叔并没有收敛，而是还像之前一样是一个花花公子。最后毕业的时候也没有拿到伯克利大学的毕业证，但是这一切并不影响鸟叔在韩国的发展。别人都是几年练习生才能出道，可鸟叔一回国就成为签约歌手。在韩国娱乐圈最不缺的就是美女帅哥，像鸟叔这样的身材根本没有任何出头之日。但是鸟叔本人却格外有自信，对于自己的身材从来都不自卑，还会拿自己的身材开玩笑。据说有一段时间，鸟叔还想过成为一名搞笑艺人。在娱乐圈混不好，就要回来继承财产的不只有林俊杰，还有鸟叔。作为韩国财阀的富3代，鸟叔从出生就被家庭寄予厚望，并且他能够带领企业做大做强。可惜的是，鸟叔最终还是辜负了家人的期望，来混迹娱乐圈。因为拥有超能力，鸟叔可以说是少有的在娱乐圈不靠脸吃饭的男明星。要知道，在韩国娱乐圈最不缺少的就是帅哥美女，而鸟叔好像是一个特例，长相并不帅气，甚至还有一些油腻，身材更不用说了，和一些模特站在一起，简直就是明星和路人之间的差距。但是这一切对于鸟叔来说都不算什么，毕竟从小在富足家庭生活下的孩子，怎么会因为身材自卑呢？据说初入娱乐圈的时候，鸟叔还想过自己以后要成为一个搞笑艺人，可惜有些人的运气真的不是一般的好。发布第1张单曲《Bird》之后便有了名气，由此有了鸟叔的称号。之后鸟叔便再接再厉，发布了第2张专辑，里面的主打歌《枪柄》意外爆火，鸟叔这个名字开始风靡韩国。然而就在发展势头大好的时候，鸟叔也遇到了每个韩国男明星都会遇到的问题——服兵役。韩国人烟稀少，所以不管是男明星还是普通人，都要在25岁的时候服兵役。像权志龙、宋承宪、袁彬都是因为服兵役之后人气有所下降，而鸟叔作为一个一直生活在蜜罐中的男明星，怎么可能去忍受服兵役的生活呢？为了躲避服兵役，鸟叔的爷爷花了2500万元给他买了一战工程师的证书。有了这个证书之后，他就可以不去服兵役了，只要去一家网络公司完成3年的服役就可以了。而且这家网络公司也不简单，爷爷担心孙子受罪，将这个公司都打点好，所以导致鸟叔在服务期间不仅没有在公司上班的痕迹，甚至还在那3年开了50多场演唱会。韩国人又不瞎，如此高调的行为一下子就惹怒了韩国民众。与此同时，鸟叔的另一个新闻也横空出世，在私下偷偷吸食违禁品被媒体曝光，证据确凿，鸟叔也只能承认自己是为了寻求灵感，希望能够得到大家的原谅。可为时已晚，很快韩国民众就对鸟叔发起了抵制，相关工作人员也不得不出手整治，鸟叔也被判重新服兵役20个月，这才让那些抵制他的声音慢慢平息。
服兵役回来之后，鸟叔彻底声名狼藉，但为了跟观众混了脸熟，鸟叔开始转型做主持人，凭借风趣幽默，很快就获得了一批观众。也是在这个时候，韩国著名娱乐公司 YG 向他伸出了橄榄枝，出道不到5年就能够打败迈克尔·杰克逊的单曲记录，走红2个月就赚了150个亿。当年那个凭借《江南 Star》爆火的鸟叔，如今怎么样了？2012年7月，鸟叔发行了单曲《江南 Star》。在优酷上线之后不到1个月，点击率就已经超过了4亿，还包揽了英国、美国、巴西、比利时等35个国家 iTunes 单曲榜第1名。2个月后，鸟叔受 MTV 方正式邀请出席美国 MTV 音乐录影带大奖，并登台亮相。11月份现身法国巴黎埃菲尔铁塔前的 Tourtel 广场，与2万多名江南 Star 粉丝共跳骑马舞。11月，鸟叔凭借《江南 Star》获得了美国《时代》杂志年度人物提名。12月31日，出席纽约时代广场跨年活动。不仅如此，因为这首歌被邀请到美国参加演出，奥巴马总统亲自带着家人接见。YG 的股票一路疯涨，就连鸟叔自家企业的股票也是如此。然而人红是非多，韩国媒体先后爆出了鸟叔各种猛料。先是婚外情，之后又被拍到了和20多个姑娘还有几个东南亚大佬共处一室。虽然鸟叔极力否认，但是对自身的形象还是受到了很大的影响。后来又爆出鸟叔的这首歌的创意其实是剽窃了好兄弟金长勋的创意，而金长勋在看到鸟叔走红之后，传出了自杀未遂的消息。正所谓捧得越高，摔得越惨。在无数黑历史的传播下，鸟叔也从万人瞩目的巨星变成了一个过街老鼠。不过，鸟叔似乎对这些名声并不在意，早就赚够了钱的他，开始创办自己的公司，培养新的艺人。如今我们熟知的泫雅夫妇就是鸟叔公司的旗下。曾经凭借一首歌成为国际巨星，如今却因为自己的黑料只能躲在幕后。不知道鸟叔再想起来2012那一年，如今会有什么样的感触呢？